国外客户找我们买了两台水洼枕机，你看这黑武士颜色的钢筋铁骨，我们为这两台国货之光安排了六辆板车运输，赚钱你最行，快来看看水洼220，这六辆车即将从我们的工厂到上海港，卖出去的设备堪比嫁出去的姑娘，婚庆公司的车队都没有这么气派，恭喜您成为尊贵的水洼车主，愿扎实的底盘伴你度过河畔湖泊，设备陪你跨海过河，长河永远陪你积极向上，热泪盈眶。Thank you.